大家好，我是阿斌。刚刚一个客户说，他家空调昨天用的好好的，今天突然不制冷了。现在我们去看，就是这个空调，是个自高的，现在不制冷，一点冷气都没有。现在我们直接看一下外机，外机在这里，风扇是转着的，但是好像压缩机没工作。刚刚好像听到里面嗡嗡的声音，但是现在没有了。你们听，又来了，也停掉了。像这个很多老师傅可能就知道了，就是这个外机有问题。关掉。空调这空调不行。打开就这样子。最主要的检查这个启动电容，还有这个压缩机。那这个问题基本上就这两个问题。现在我们直接来测量一下这个，这坏的比较多。先放电，拔掉一根线。这基本上不用测了，这边已经鼓包了，鼓起来了，直接换吧。这是个345位阀。换上这个，好了，先这样试一下。现在叫用户把插头插上去，空调打开试一下。好了，风扇转了，现在压缩机也启动了啊。等会儿这个电容要固定一下，这样太危险。管子也凉了，说明就是这个原因。其实像这个坏的也是挺多的，一换就好。现在再要用户把这个空调关掉，我们把这个电容给它固定一下。基本上就没问题了，固定好了，再把壳子装好就行了。好，已经停止了。所以空调不制冷，外机有嗡嗡的一声，然后又停掉了，又嗡嗡一声，大部分都这个坏。如果换这个还不行的话，那就压缩机有问题了。用扎带给它扎了一下。好，现在这个冷风就出来了，正常制冷了。